今天给大家做一个夏季小实验，来对比一下电车的空调制冷和油车的空调制冷谁更加的给力。大家都知道，油车的空调制冷的原理就是发动机动力去带动空调的压缩机制冷，而电车的空调压缩机是靠电力去驱动。然后今天在同一个环境之内啊，顶着烈日，然后两台车的内部的这个空间大小也几乎是一致的。然后本次实验其实也不能说明什么，因为这仅仅代表这两个品牌或者是两个单一的车型。但是为了保证本次对比的严谨性呢，我在两台车上面都放置了数字显示的温度计，然后我已经记录好两台车的初始的温度值。待会儿我会把这两台车的空调开到最大，制冷强度开到最大，同时呢开启内循环，然后10分钟之后看一下两台车的温度计显示的数值，这也可以从一定程度上面去说明谁的空调制冷效果会更加好。同时两台车的起始的续航里程我都有记录，到时候看一下他们两个车的续航里程的差异，这也可以去看一下能耗的变化。OK， 接下来对比开始，你们觉得谁的空调制冷效果会更加好呢？把你们的答案打在公屏上吧。Later。OK， 时间到了，来看一下两台车上面的温度计的显示数值究竟是多少。特斯拉的，哇，34.1度，宝马3系上的，我36.8度。OK， 结果出来了，特斯拉温度从42.7度降至到了34.1度，总共降了8.6度。而我宝马3系从46度降到了36.8度，降了9.2度。然后开启空调的10分钟，Model 3的续航里程降了4公里，宝马3系的续航里程是没有变化的。所以从今天这个看似对比比较严谨，但是呢又不能代表所有的电车和油车的空调制冷差异的这个对比呢，可以看出老款的宝马3系的空调制冷的效率要好过特斯拉的 Model 3。然后从两台车的续航里程的差异，其实也可以看出一点，就是电车开空调全力制冷的情况之下，它的能耗确实要比油车更加的高一点点。OK， 这就是这一次的米帅关于电车和油车的空调这样的一个对比。看完这个视频呢，你们有什么想说的，欢迎评论区交流吧。